兄弟们，我们沦为了阶下囚，被保安队给抓起来了。我说浪哥，我们是被冤枉的，你快放了我们吧。那不行啊，辉哥，就你们今天干的好事，可把蛋仔岛祸害的不轻啊。哎，不是有吗？让我想想啊，今天我拿着悠悠来到乌龟仔居这里，点击悠悠的同时直接上车，化身炫酷悠悠车，在蛋仔岛开起来，简直不要太炫酷好吧？啊，怎么啦？这也违反蛋仔岛安全啦？没错，你们这样严重扰乱了蛋仔岛的秩序好吧？可是浪哥，我和小标头玩飞天乌龟车总不会有事吧？哎，不是远，你说的飞天乌龟车是怎么个情况？嗨，简单，就是让小标头坐上乌龟车，然后让月儿姐姐使用抓钩的一瞬间点击商城，乌龟车就起飞了。我还想玩儿。喂，你们做这样的捣乱行为，如果让其他小蛋仔模仿起飞，那是很危险的好吧？所以你们三个还是跟我们回保安队接受调查吧。啊别呀，浪哥，就咱俩的关系这么亲密，小伙伴们都懂的好吧？兄弟们，你们想让浪哥当我当搭子的，请一定要给视频点个赞啊！臭不要脸！辉哥，虽然你和我有着真挚的感情，但是法不容情，我不能对你们网开一面啊。那既然如此，我是保镖队的队长，那就让我一个人接受惩罚吧。辉哥，没想到这个时候你还能替我们出头。那好吧，我和小标头也只能不情愿的接受了。那我们先走一步。哎，我怎么摊上了这么一群没良心的队友？鉴于你的行为不算严重，所以我打算让你去参加一场劳动，就当做是改造了。没问题，我一定会好好改造。可是你准备让我干啥呀？其实我也没想好。我来。我的个乖乖，大佬又从天而降，你这是要干啥？既然是要进行劳动改造，不如让辉小子来我这里。我刚开了一家航空公司，正好属于试营业阶段，急缺人手。那好呀，大佬，我就把辉哥交给你了。我说大佬，你这航空公司怎么去呀？既然你是去飞机上干活，当然是飞过去比较好。哎，我怎么感觉不对劲呢？开跑！哟，看来咱们是来到了飞机里面了，前面还有个餐车，难不成是要给飞机上的乘客送餐？没错，一定要服务好所有顾客。好说啊，不就是送个餐嘛？先让我把冰淇淋准备上，然后拿出杯子接上饮料。这边我看一下有啥啊？原来是淀粉肠，那得都装满。这边把汉堡也烤上，再把前面的头枕拿上。OK， 这样所有准备工作完成，开始服务。各位乘客好，灰小子竭诚为你们服务。这位顾客想要汉堡，直接送上。这位需要头枕，哎，请您拿好。哟，看来您需要饮料，请慢慢品尝。餐桌上的东西不多了，赶紧回去准备齐，准备下一趟服务。这位学生蛋需要一杯饮料、一个汉堡和一个烤肠。哎，我说你这么能吃的吗？必须的。兄弟们，我怎么越干越感觉不对劲呢？这大佬飞机上的乘客不是要吃的就是要喝的，这还是坐飞机吗？这明明是吃自助呀！给老子闭嘴！好家伙，吃东西还这么多话，那行，喜欢吃我就给你们不停的送，我就不信堵不上你们的嘴。最后一个，赶紧吃吧你！服务完成。Nice。我说大佬，就你这群坐飞机的乘客这么能吃，我强烈建议你改行卖自助啊！去你丫的！我说辉小子，你的服务态度让顾客很不满意，他们全部都在投诉你。啊，那我岂不是改造失败了？没错啊，辉哥。看来啊，你只能跟我回总部待上几天了。手下留情呀，浪哥，我可是你异父异母的亲兄弟，放过我吧！头油蛋和脚臭蛋。8天没洗头，头顶全是油。我是头油的。半月不洗脚，味道很上脑。我是脚臭蛋。啊！哎呀，要不说咱俩是单搭子呢，一个比一个恶心，真般配。必须的。走吧，开始闯关。生锈螺丝桥。前面的零件都生锈，不会运转了啊，这该怎么过去呢？太难倒了吧！别忘了我是干啥的，存了这么多头油，润滑个齿轮，那不是很简单？我的这过关方式也太重口味了吧！你懂什么？如此美丽彰显的时刻，你难道没有被我迷住？
你丫的！玉儿现在太油腻了，我还是赶紧往前走吧。警告，危险，请勿靠近。好家伙，前面有个食人花园把路挡住了。辉哥，该你出手，不对，该你出脚了。没毛病，看我对着食人花直接伸脚。啊！臭死我了！别胡说，咱这叫诱人的气息，一闻一个不吱声。这谁能直出手啊？我那直接嘎的好吧？你好，厨师，需要什么帮助吗？请你的臭脚离开我的锅！不碍事的，你说就行了。我要炒菜，但是没有食材，请你帮帮我吧。好说，前面就是菜园。让我来搬运白菜，放到传送带，上传进锅里。白菜有了，这边有个池塘，下面有鱼，就是吧？这该怎么钓呢？哦，有了，我直接跳进去，洗脚脚。小鱼被我熏死，就可以拿进锅里啦。辉哥，这鱼还能吃吗？太贱了！食材有了，缺少油怎么办？不用怕，我的头上都是油。哎呦！恰好我把玉儿放进榨油机，新鲜美味的炒菜油，这不就出来了吗？美吃吃！继续向前。脚臭带洗脚，头油带洗袜子。可恶的辉哥，为什么让我帮你洗臭袜子？哎呀，闯关归闯关，咱们个人卫生还是要注意的哈。你倒是干净了，我现在不仅头油，身体也臭了。不碍事儿，到你大展身手的时候了。好，我先来一个脚底抹油，然后抱着你跳过去。我的头油能增加跳跃距离。嘿，嘿，嘿，嘿！快玉儿，前面身体不干净的话会被打的。我明白了，这是让我洗头呢。走！可以可以，你把头油洗干净，我的臭脚也不臭了。咱们去换身衣服吧。哎呀，不得不说，干干净净，一身舒爽。对呀，头油和臭脚，我哪个都不想要。没错，家人们，保持个人卫生还是非常重要的。走走走，咱们通关去。当每个月圆之夜出现，就会有一名蛋仔变成狼人。他面露凶相，手段残忍无比，在月光映衬下爬上高楼，凶厉的眼神注视一切，只为等待那个过路的搏命蛋。只需一瞬，蛋命归天。完了，我以后晚上可不敢出门了。啊，对呀，而且你口中那个变成狼人的蛋仔，好像就是我的样子。看你们被吓的那个蛋样，这只是都市传说而已，不用当真。不对吧？众所周知，都市传说一般都是真的。真的假的？骗人的吧？你们听说了吗？又有蛋仔被狼人袭击了。对呀，不过听别的蛋仔说，只要打败了狼人，还有赏金可以拿。只可惜我们没有本事，当不了赏金猎人，还是祈祷自己不要遇到狼人吧。我勒个道，这怎么越传越邪乎了？不行，咱们得去看个明白。偷袭！想挣大名就直说，别把自己说的那么正义好不好？瞧你说的，咱们作为保镖，保护蛋仔安全很正常的好吧？而且还能挣蛋币，干嘛不去？全体听我的，目标狼人，出发！想要打败狼人，咱必须装备齐全。我已经换上了预言家的装备。我是魔术师，我是平民。没关系，小白桃，狼人就在前方，给我干！看我来一个索命天罚！啊，完美空大！没关系，辉哥，看我的魔术飞牌！不是玉儿，你打错人了吧？还是平民好，可以直接制作道具，求求给我来个厉害点的。哎呀，怎么是个烟雾弹，一点用没有啊！哎呦啊，咱们3个的组合不能说是非常强吧，也只能说是弱的一匹。但只要咱们打好配合，就一定能够胜利。先给他个时间胶囊，给他泡起来，然后来一个战星引雷，配合玉儿的大招，直接造成高伤害。瞧我的吧，辉哥，眼神偷袭！去你丫的！好家伙，你又打错人了吧，玉儿？狼人血量不多了，咱们抓紧输出。哎，他还想抓我，直接时光倒流，嘿嘿，蒙圈了吧你？这次绝对不会打错。嘿，好家伙，打飞这么远呢，那就再吃我一个天雷吧。辉哥，我有个地雷已经放地上了。明白，看我把它泡起来，
只要一落地，直接带走。威哥快看，他好像被逮回原形逃跑了。快追上！别追了，别追了，我认输。好家伙，原来狼人真的是蛋贩子变的。说啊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勒个亲娘嘞！我先被僵尸博士骗着喝下了狼人药水，之后又被你们围殴，命真是太苦了。没办法，谁叫你祸害小蛋仔呢？误会，我只是变成了狼人，在跟小蛋仔们玩而已，不会真的伤害蛋仔。好家伙，那都市传说都是假的呗？咱们的赏金看来是泡汤了。赏金？哎嘿，我有个想法，咱们可以开展一个大型侦探情景互动的游戏呀！好家伙，这是什么套路啊？简单，既然狼人是蛋贩子变的，那就让他接着变，咱卖门票给小蛋仔，让他们变成赏金猎人，获得不同的身份对抗狼人，只要打败了狼人就能获得赏金，这样玩家玩得开心，咱们也能挣蛋币，这多好呀！哎呦哇，那蛋贩子不得被打得老惨啦？没事儿，只要能挣蛋币，我愿意被打。可是辉哥，这个情景互动游戏叫什么名字好呢？我想想，既然是跟狼人对抗相互厮杀，那就叫狼人杀。